好，来哦，你夺走我的枪。好 ，OK， 来，来。再一次，再一次。今天说开箱，正是一把枪。这部影片总长不到24小时，也就是说不用一天的时间就可以看完这部影片。来看看 VFC MP5K PDW 二代系统，拥有后坐力的瓦斯冲锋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ily。原厂纸盒装，枪还有塑胶袋包装，左边保险单发连发，右边保险单发连发，重现美国海豹部队采用的 PDW 下枪声握把，搭配 V2 新版 MP5 30发弹匣。MP5K 这把是 VFC 预计在2021年7月份推出的，然后预购缺货，等到现在我才拿到货，终于开箱。千错万错都是你们的错，预购速度这么快，干得好！尺寸1:1，全枪外形由德国 HMK 原厂授权，上方刻字，下方刻字，我身上也有字，仿真枪枪身，还有着序号，境外版本冲印字体刻印。让整体外观拟真度直接加分，上枪身采用钢板冲压仿实枪制成，还原焊点造型。整把铝合金、钢、铁、亚铅通通有。钢冲压枪身，全钢制准心罩门，全钢制逆死四螺牙及护套，可以轻松加装灭音管、喷火珠、抑制器，随你行。全钢制卸下钮，侧边也有弹匣释放钮设计，多个全钢制特别强，超适合我，想必也适合你全家人。这把全长约560，折叠后370，重量约3.06公斤。设定目标距离，调整罩门直接旋转，前后扣环另装背带。OK， 最新前护目拆开调整 HUB。V2 火控系统与 V2 版加大气缸，气化效率优异，搭配新版两段式附近簧与钢制附近簧导杆，后坐力更加拟真扎实，特别有感觉。原厂出数100多。这就是 VFC MP5K PDW 瓦斯冲锋枪，希望今天的说开箱你们会喜欢，如果喜欢可以帮我按赞、留言、分享、订阅，记得开启小铃铛，如果不喜欢可以分享给你讨厌的人，吓爆他、炸爆他、买爆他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